我想从我师傅那儿扣钱出来，我得长钢指甲。钢指甲，那可不呗。小律师，你的快递到了，催你要你的体检码和文件。我马上就过去啊。别，现在去啊！我帮你看着就是。行，哎，那谢谢您。好，2份啊。啊，对，2份。嗯。那就3份吧。照您这意思，我们这案子必输无疑呗？那我那钱就算打水漂了是吧？啊，你们呀，没听清楚我说的前提条件。我说的是，万一咱们这个案子要上了法庭，那咱们这边确实要输，因为这个案子事实清楚，啊，对方又是我交出来的，证据准备的肯定差不了。那怎么办啊？那怎么能不上法庭啊？一个字，拖。拖1年是拖，拖3年也是拖，拖没了也有可能啊。哎，对方多大年纪了70多岁了。拖着拖着，原告说不定就拖没了。再说了，你们2位是开放贷公司的是吧？拖上3年，这300万不知道要翻多少个滚啊！有道理啊。哎，是哎，那对方立上案，那个法院就得给你们送传票。传票你们不要接啊，你们接不到传票，这法院就不能开庭。这我们怎么能不接传票呢？你们现在住的这个地址肯定就是法院送传票的地址。你们回去以后马上搬家，没别的房子租房子也行啊。总之你们要搬到一个让他们找不到的地方就行。那老东西他有我的电话，我这个电话是不能换的，我得联系我的客户呢。接电话是有技巧的，拿起电话来，喂，你好，请问你是哪位？啊，我是法院啊，那你们找谁呀？啊，我找何小慧啊，我不是啊，你们打错了。咬死不认识。对了，只要你们想躲，哪怕法院的人站在你们面前，你们也能躲啊。后面的事儿，等他们找着你们再说。明白，看完了。陈律师，还有15分钟下班，不耽误你锁门。谢谢陈律师，全所啊，属您最准时。你签个字呗。哎。这还有点时间，我再拿2个再做。好啊。这个案件不能外泄。为什么？这是强奸案，咱们所里有规定啊，这但凡涉及到当事人隐私的，如果外界必须得上报合伙人，得陶律师点头。哦，要陶律师啊？啊，对。那不借了，太麻烦了。改天我跟他打个电话啊，到时候再说。行嘞，好吧。好。陈律师，你也来还档案？对啊。你会帮我还一下档案？好，我帮你放。行嘞，谢谢陈律师。哎。钱志民。哎，老薛，你什么情况？上次托你那事儿，你给我办怎么样了？问没问呢？对呀，就是那故意伤害那个案子。不是，我嘴皮子不行啊，你比我能忽悠。是。你再跟他说一下嘛，你不能伤害了人家，钱也不想出，哪有这种事儿啊？对呀，这酒肯定是我请啊，哥。没问题，好嘞，陪你喝多。啊，没问题，我一会儿跟嫂子说一声，我替你请假了，幸亏。撤。行，那咱晚上见啊。
借的，还有陶正同意。哎，陆振宇，恭喜你啊，接了一个案值300-500万的生意是吧？不是陈无良，什么就300-500万呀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别给我装傻啊！民间借贷的，今天夫妻俩都跑到疗养所来了，生意做这么好，请我喝一杯呗。1小时以后咱老地方见啊！哎，什么意思啊？他怎么知道咱们接了个借贷案呢？陈硕很有可能是何巧慧的代理律师。我早就该知道，咱们给提高警惕了。但是很奇怪啊，法院的传票应该还没发呢，对方怎么这么快就委托律师了？我去会会他去，了解一下情况。又玩弱智游戏呢？我喜欢弱智，我更迷恋弱智。哎，罗英子，最近你们律所生意不错啊，给点点贵的呗，你买单。服务员，你好， 2杯橙汁儿。好的。谢谢。陈硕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代理何小慧的案子了？怎么了？有句话叫“道义有道”，这个案子原告家产全都被你当事人给借空了，而你当事人明明腰缠万贯的，还拒不还款。陈无良，这种案子你真要接呀？良心不要了。知道我没良心，你还问我这事儿？知道我没良心你还来，说明你潜意识是不是还挺想见我？我就是想劝你，这个案子呢，就算是你接了，上法庭也是要输的。你还不如劝他赶紧还钱，就别耍什么阴招了。行了，看你面子上，我尽量不耍阴招。今天找你来呢，有正事问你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我为了熟悉业务呢，最近看了很多这两证所合伙人办过的案子，其中有一个案卷挺特别的，想外借的话必须要登记，还要上报合伙人，你知道吗？这以前两证所的案卷全部开放了，我还会上报呢。什么案子？梅大良办过的一起强奸案。渭城强奸案。就是这样。梅大良当初是因为这个案子离开的，还丢了律师资格。他是你老师，你对这案子有什么了解吗？这案卷我之前看过，看完了以后，第2天就被开了，巧吧？不过很可惜的是，我当时没来得及复印。这案卷你看过，也没让你登记。这不就奇怪了吗？本来是开放的案卷啊，突然就让登记，还得上报，再加上这梅大良又是因为这案子被逼走的。这么讲的话，很有可能你们3个被开跟这案子也有关系。所以你是发现了什么吗？信息共享一下呗，你知道什么先告诉我，然后我再把我知道的告诉你。太鸡贼了！我跟你说啊，就这停车场停车费挺贵的，说不说？不说我走了。有没有新鲜招啊？总是激将法呀。但我就中招了。我今天看这个案卷的时候啊，偷偷拍了很多照片，那现在我全发给你啊，你自己回去好好研究一下，有什么发现的话，跟我互通有无。这看来看去就是个强奸案啊！良城所为什么这么敏感？所里又不只是一个强奸案，过去怎么不说保护隐私不外借？不对，就算是因为个人隐私，问题也不是出在这个案子上，肯定和别的案子有关。梅大良夫妇虽然栽在这个案子上，背后一定有隐情。所以发现罗英子在查这个案子，担心背后的事情会牵出来，才把他们开除。肯定是这样。进。陶律师，介绍一下啊。方瑞，我们所的实习律师。你好。你好。所里正实行实习律师的培养计划，想让你们这些有经验的律师带一下年轻的律师，让方瑞给你当助理。助理？
不能够，必须是搭档。你好，别看陈硕律师这么年轻，那可是律师界的老江湖了。以后呢，好好学，不懂就问，啊。还有，别仗着自个老，欺负年轻人。我初来乍到的，人家不欺负我不错了。方律师，以后多多提携，带我好吧？来，多带带我。行不行？我还没出去呢，等我出了门，你再欺负他啊！以后就是你师傅，他要真欺负你，告诉我啊！行，那你们聊。我知道啊，知道陶领。行，哪敢呢？这身肌肉。师傅，我外面有工位，要不我出去办。等一下，我强调2点啊：一，以后千万别叫我师傅，你一叫我师傅，我这人就有点飘了，不知道自己姓什么了，你就叫我陈硕就行。当然了，你要是觉得我是前辈，你叫不出口，叫陈律师，好吧？第2点，你看这屋这么大，就我一个人坐着，空空荡荡的，特别没劲。你来了正好，你就从外边直接搬进来，咱俩一人一张桌，以后有事好商量，行不？收拾东西，赶快进来啊！那我搬去了。哎。啊，吕波，哎，哎，条儿，陈烈，累不累？啊，还行，醒神儿。你不醒神儿，你这脑子也够用。跟你说个事儿啊，本来想成了之后再跟你说，但眼见吧，这肯定是成不了了。但得告诉你，让你知道我的心意。你什么事儿？在咱所里呢，其实我是想找一搭档啊。你说我一个人在坐这办公室里边，清清冷冷的，多无聊啊，对吧？那为啥总找你聊天啊？你记忆力能力强，是吧？咱俩搭档，肯定好。但是，所里今天给我派了一个谁呀？收拾东西。我来所里有一段时间，愣是没注意的，真的。谁呀？方律师侄子。哦。他连律师资格都没有，来了1年了，也没办什么案子，怎么来考证呢？那肯定是一好孩子呀，怎么给我们瞎了？陈律师，我得提醒你，他呀，有可能就是方律师安插在你身边的眼线。眼线呢？啊，还腮红呢，真逗天儿！你是小心点儿你。哟，回来了啊！你看什么呢？这么认真？哎，不是，我回来的时候你们俩都不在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去见了一个客户，是我一师姐介绍的，也算是帮咱们拓宽客源了。哦，对了，良城所那边我打听了一下，何巧慧那个案子对手居然是老韩。既然不是陈硕，是老韩呐，老韩还能干出什么来呀？那脚趾头都能想得出来，他肯定是托呗。你看着吧，光送传票，要没3、5个月送达不了。那可不行，他是能拖，人宋阿姨可拖不起。那3、5个月，人宋阿姨怎么过呀？更何况人老公还在病床上躺着呢。我就奇怪了，这前天咱们才立的案，昨天他们就去找老韩了。按理来说，他们不应该知道啊。回来了，罗姐啊，秋姐，我能请假吗？怎么了？刚才家里打来电话，说我妈住院了。那这是大事儿啊！那你赶紧回去吧。可是，我刚刚才代理了宋阿姨这个案子呀。这你就别操心了，实在不行还有我跟秋华呢。你快回家陪你妈吧。啊，当时接的时候就说好了，这个案子我来跑，我不想耽误你俩的正事儿。你妈重要还是案子重要啊？都这个时候了，还分什么你我呀？你快走，快走。好。哦，对了，罗姐，宋阿姨已经把起诉的事情告诉何巧慧了，想着她能主动还款，到时候你们记得联系一下她。啊？谁让宋阿姨告诉何巧慧的？我不是再三嘱咐她要保密的吗？对啊，我让宋阿姨。对不起，秋姐，我不知道你嘱咐过她，我以为我们起诉是光明正大的，不用保密。我真服了你了，夏叔，你赶紧回家陪你妈，快走，快走。对，赶紧回去吧。你那80万没花完呢吧？有钱吧？有。那就赶紧回去吧。啊，走。注意安全啊！好，到了告诉我们一声。哦。
我真的醉了呀！我这刚看他顺眼几天，他又给咱们惹事情了。他的世界里从来都只有阳光，你让他如何感受到人性的黑暗？我也不用急，反正生活本身会教会他。师傅，你看又忘了。哦，对，陈律师。陈律师，我还没有律师资格证呢，所以一些大事可能帮不上您。力所能及小事，你尽管喊我。好。哎，方瑞，哎，这咱俩以后是搭档了，我就打直球了啊！我听说一八卦，方力宏是你姑姑啊？谁跟你说的？是不是吧？真是啊！谁跟你说的？韩志通，韩律师。那这放心，一定啊！哎呀，韩律师。方瑞，哎，那以后呢就这样啊，这有事我肯定叫你啊，没事的话，安心你就坐这儿就考证吧啊，准备啊。然后呢，这有什么案子赚了钱，你放心，我肯定不少你的，行吧？不是师傅，不是陈律师，我来这儿不是为了钱的，那就是替你姑姑看着我。什么叫看着你？开玩笑呢，我是来这跟你学习的。嗨，我父母就是大学里教法学的，然后我姑姑，对吧，律师，对他们认为我以后就也该走律师这条道。但是呢，我考大学的时候呢，父母又逼我改志愿，然后呢，毕业之后呢，同学们都考过了司考，就我没考过，爸妈觉得给他丢人了呗，然后我姑姑就把我弄到这儿来了，为了躲避我父母，来这儿好好学习这个。看样子你也不喜欢法律。法律啊，枯燥无味，总得论个输赢。哪有那么多输赢啊？生活又不是打仗。有道理。那你自己喜欢什么呀？画画，唱歌跳舞。有钱的时候我喜欢旅游，没钱的时候我喜欢宅着。我爸说，这世界上什么东西耗钱，我就爱什么。你不还是喜欢钱吗你？咱俩兴趣相同，你知不知道我外号叫什么啊？我外号叫钱串子，我特别喜欢钱。这以后咱俩肯定能玩到一块儿去。于老师，这个关于何巧慧案子开庭的事儿啊，我方的当事人现在生活陷入了困境，这时间上等不起了，您看能不能尽快安排开庭？他没法拍戏啊，传票都还没有送达。他人不就在本市吗？前2天他还委托了代理律师呢。我们做了各种努力，都送达不了，电话拒接，邮寄送达被退还，上门去送达，邻居说他们已经不住那儿了。你们能不能提供一个可靠的送达地址，或者被告准确的联系方式？咱不能坐以待毙啊！我要不然联系一下周老板，看能不能找到什么突破口。也行，咱们俩都耗在宋阿姨这儿，性价比太低了。要不这样，明天我带宋阿姨跑一跑，看看能不能找着何巧慧的其他地址。但是得抓紧点，我觉得李叔那儿快等不起了。哎呦，哎呀妹呀，周老板，你这没事找哥，是不是把哥都给忘了？我这要不是遇到点急事了，我都不敢麻烦您。看您平时生意这么忙，哎，我昨天打听您那事儿是不是有眉目了？您这么快叫我来啊？有了，你坐。你看看，哥昨天看了一眼，哎呀，这何巧慧这2口子绝对是缺德玩意儿。他们那个什么盛茂信贷，做的都是砍头息加贴现的事儿，人家借他钱呢，那都是救命钱，那他坑的呀，全是打工人和小老板。坑了这么些人呀？他们都不告他们吗？他不告人家就不错了，都是提前要么把人房子给抵押了，要么找一些没出五福的亲戚过来做担保，谁敢告他呀？求他还来不及呢。再说了，这些人缺钱，不会选择打官司这条路的。周老板，您真是帮了我大忙了。就这些材料，就算是不能直接当成证据用，那将来也方便我跟法官沟通了。哎，对了，我还有一件事儿，不着急啊，但是您给帮我想着点儿。
我想尽可能多的了解这些受害人的情况，也许将来能派上大用场。行，哥去打听。麻烦您再帮我们查一下她丈夫周大民吧。我们的调查函上提供过他的信息。好。周大民名下有2套。啊？怎么可能呢？最后一次，他们2个跪在我的面前，要把我手上仅有的50万给借走，说他们已经山穷水尽，连吃饭的钱都没有了。喂，于老师，哎，您好，我是秋华，有个情况我想跟您汇报一下，就是这个何巧慧的丈夫周大民名下还有2套房产，我就想问一下，这2套房产你们也送达了吗？哦，您是说只能这样了是吗？哎呦，公告送达呀，那公告送达怎么着，起码也得等2个月啊。以宋阿姨现在这种情况，她等得起吗？那没办法呀，这不都是夏叔干的好事儿？要不然接下来我陪宋阿姨跑2天，你跑我跑不都一样吗？我来跑吧，还是我来跑吧，我就适合干跑腿的。你就是怕我把气都撒在夏叔身上。唉，无伤其类嘛。夏叔现在经历的，我曾经也经历过。这2天陪宋阿姨跑腿的打车费，罗老板给报一下销啊。不是，你还打什么车啊？你们家那位不是有车吗？那个车是全全他们家出钱买的，我开来开去的，要被我婆婆知道了不合适。你没事吧，大姐？你们俩都是夫妻了，你也没有婚前协议的，他的就是你的，你就是他的呀，未来都是你的。我没花钱买的东西，用着总觉得理亏。我先下班了啊，我把这蓝杯拿走了。嘿，明天见啊！啊，拜拜。160。哟，今天大律师回来这么早呢？你做饭呢？好久没做了，也不知道合不合你口味。放完。咸了。咸了。有点咸了。那要不我再回回锅吧？没事儿，你做什么我都爱吃啊。好，那你赶紧洗手啊。这汤不错，是吧？汤挺好吃。行了，你也吃。全全，我想跟你说件事情。说吧。我不在两城所了。怎么了？两城所把我跟罗英子给辞了，就在咱们婚礼的第2天，所以我才没来得及跟你去度蜜月，也没来得及跟你回老家办酒席。但我们现在已经都步入正轨了，我们也开了自己的律所，叫英华律师事务所，我的名字也在里面。虽然一开始可能有点难，但是我们现在已经接到案子了，慢慢的会好起来的，别担心。你把我当一家人吗？当然了。那你为什么结婚第2天这么大事你不跟我说呀？这不是觉得我自己能扛过去吗？我就没告诉你。唉，算了，我也不解释了。其实我从小到大凡事都是靠自己，所以越是遇到事情，我越不想跟别人说，生怕我成了别人的负担。我是别人啊，我是你老公，咱俩要共度一生的。对不起。别说了，吃饭了。世界的人是这样，就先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哎呦，夏叔回来啦！怎么了这是？
夏叔他爸被正式批捕了，然后呢，他就想回去给他父亲做律师，可是他爸坚决不同意。这要是搁我，我也不同意。我爸确实是犯了天大的错，可是他是我爸呀，他是爱我的。现在他出事了，我一点忙也帮不上。夏叔，你自己的能力你应该也清楚。既然事情都已经发生了，你哭也没用，得赶紧想解决办法呀。你律师找了吗？找了。夏叔，现在也该知道努力了哈。父母把你给养大了，家里出事的时候，你也要有努力撑起这个家，知道吗？去洗把脸吧。秋华，你坐这儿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夏叔卖的那个车80万块钱，除了给孙阿姨交诉讼费，剩下的所有都来给他爸请律师了。所以也就是说咱们没有钱了。那宋阿姨那案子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打，更不知道能不能挣上钱。你师姐那边介绍的那个案子，就算顺利谈判成功的话，顶多也只能拿到3万。咱们这样下去不行。我想了想哈，宋阿姨这案子，要不然就让夏叔自己去。工作上呢，对他来说也是一个锻炼。生活上，这段时间也能分散一下他的注意力。咱们俩自己呢，再看看有没有别的案子养活自己吧。行，没问题。车在那儿呢，这2天就归你了。切。夏叔，你记住了啊！你现在没资格可怜别人，你还不知道自己在别人眼里多可怜呢。只要能抓着他们，无论如何要把传票塞到他们手里。放心吧，他们也不是小孩了，总该知道逃避不能解决问题。走了。夏叔，你真的长大了，注意安全。就是这家，它贴着招租。您好，您拨打的号码是空号，请查证后再拨。嗨，你们干嘛呢？不好意思打扰了。空号。啊？你们干啥的？我是城东区人民法院的。哎，这公司的人呢？听说前2天被人告了，跑路了。大哥，您知道怎么能联系上他们吗？我哪知道呀？哎，是家里是他。大明啊，我进去拿点东西，马上来，你等我啊。何小慧女士，我们是人民法院的，给你诉讼票。走，你别走，你别走。当时您是不在场啊！我告诉您那个场景啊，你说这个年轻人追汽车哈，70多岁的老人了，他还在追汽车。站住！这是要钱不要命啊！我干律师这么多年了，什么样的人没见过呀？没事了，桑爷。这人太坏了，就是。
要不说啊，还得是咱韩律师啊，这什么疑难杂症，他都能给治愈了啊。可是，韩律师啊，我们呢也不能老躲着呀，是吧？这只是法院难受，我们也难受啊。再者说了，成天这么东躲西藏的，我们的生意怎么办？韩律师，你让我们躲的，我们也躲了，是不是？那咱不能一直躲下去啊！你还得想想其他的办法呀。办法嘛，那自然是有的。不过你们这个案件呢，案情重大复杂。上次我擅自做主，只收了你们13万，所里批评我了，认为这个案子风险大、难度大，不允许降低收费标准。你们看这一块上，咱们还有谈判的空间吗？有空间吗？那个，哎呦，韩律师，我就说我今天看你，我怎么觉得怪怪的？你这个印堂发暗呐，出什么事儿了？没什么事啊。印堂在哪儿呢？啊，你这连印堂在哪儿你都不知道？韩律师，这个中医啊，咱还真不能不信啊。对待疑难杂症，西医没有办法的，中医3服药下肚就见效。您这个印堂这个这么发暗，可能会有什么不好的事情要发生。我认识一个老中医，这世界上就没有他看不了的病啊。您看这样啊，您呢帮我们好好的想想办法，等您不忙的时候，我这一脚油门带您去看看这个老中医，给您看看病，您看怎么样？印堂，你那辩护词我看了，可以用风格清奇4个字来形容。我当律师这么多年，我什么样辩护词都看过，但写成你这样，我第一次看到。哎，老韩应该觉得有你这种徒弟太高兴、太满足了吧？您真觉得行？行啊。可老韩把我骂了个狗血淋头，他说我写的东西狗屁不通。为什么要通狗屁？为什么要通狗屁？应该通人，通法官。法官明白了，他比什么都重要啊！哎，你要这么一说，那我放心了。天儿，哎，那个，你们最近接的大案子，就你表现这么好，是韩主任没把准备答辩意见的重任交给你啊？别提了，就没有他这样的。我要不是没钱没办法，我不可能跟他接这脏活。当事人明明有钱，却欠人家老太太钱不还。人家老伴儿等着钱救命啊！韩主任只教人家怎么躲，这不缺德吗？这不，你说对吧，方人？缺德也有点过了，这话。韩主任这方法呢，肯定不能说是光明正大，但是吧，也行之有效，是不是？当律师的嘛，给自己当事人出点主意什么没毛病。但是吧，还有个方法。比这个更有效，可这案子债权债务关系都明确，对方手里也有证据，那换了您怎么打？你师傅是教他们拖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可再拖，只要对方不撤诉，这官司不就得打吗？上了庭照样输啊。是啊，所以说嘛，最有效的方法就是，韩律这人呢，有的时候有点敏感，所以你跟他说话呀、接触得注意分寸，知道吗？我当也跟你学习了。小田，哎，韩律，聊怎么样？有穷有苦，没油水。幸亏我没接。不，你买个饭这么长时间呀？您点那家人太多，得排队。你怎么跟他们走一块了？刚买饭的时候碰见的。陈律师他刚来这律所，不熟悉，我这不给他介绍介绍。不是好人，以后少接触。是。那陈律师啊，你刚才给韩律出这主意，你这不是在坑那老太太吗？然后呢？这可是对方救命钱啊！对方有对方的律师，韩律师是这两口子的律师，所以给他们出主意没毛病啊，得达成他们的诉求。啊，小田儿，你送2位当事人回去啊。好。喂，等一下，韩律师，你得给我们想办法呀！你不能让我们躲一辈子吧？慌什么？不用慌，老中医不是还没看呢吗？这样啊，你们回去好好想想我说的话，
咱们再说啊。哎，韩律师，这人怎么这样啊？陈律师，您平常代理类似于这种案子，良心能过去吗？过不去。那怎么办啊？想办法呗。你有办法？叫师傅。您这个同意我叫您师傅啊？嗯。师傅，那怎么办？你的当事人，如果你觉得他是坏人的话，那你就别跟他签合同，不代理他就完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完了，完了。你不代理他，不就不难受了吗？听君一席话，说的没说。这什么呀？这是啊？这不分明就想让咱们再加钱呗？这官司还没打呢，就只想要钱，钱，不给。没错，哎，合着咱给他13万，就买了一个字躲，是吧？这用他教吗？啊，这原来不在躲吗？说的没错嘛。二位是在聊刚才那案子？哎呀，我说田律师啊，哎，你呢一直跟着韩律师在办我们这个案子，是吧？您给说说看，这韩律师就让我们躲，啊，这东躲西藏的，到什么时候是一头啊？那就是呀，这躲多久了都？您二位啊也不用着急，其实，哎，电梯来了，我送您二位下去。啊，好，来。二位说的对，躲呀，它只是权宜之计，但是您这案子呢，也不是没有办法解决。就我这一看你啊，就比那个韩律师啊，哎，这脑子要灵光啊，年轻有为，有闯劲儿。说说你有什么办法？离婚。离婚？啥？啊？啊！不是，这是个招啊！那我师傅怎么就没想到呢？师傅没想到，徒弟想到不也一样？但是啊，我就不知道这韩律师对于你比他聪明这事儿，他会怎么想？陈律师，您不会觉得我傻吧？我提醒他，我宁可提醒当事人，我也不提醒他呀！我有前途，有前途啊！假离婚啊！当初的借款呢，是以谁的名义借的？我的。那当时借的时候，您二位登记了吗？没有啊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当时他们家穷得叮当响，哎，真穷假穷不知道，反正就是一个铁公鸡，一毛不拔，几万块钱的彩礼都不出。是真穷。我当时我怎么想着嫁给你呢？哎，反正就是这个结婚证啊，就一直拖着就没办。那这样，二位呢，先去把这个离婚手续给办了，把这个资产啊分配一下，婚前的债务执行起来是很难的。哦。等风波过去了。您二位再复婚，我听明白了。嘿，哎，你看看人田律师啊，就比你定的那个什么韩律师强多了。这老话怎么说来着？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就把这个前浪啪拍死在沙滩上。那就这样，我们呢就不委托这个韩律师了，我们就委托您来办这件事儿。那不行啊，韩律师那是我师傅。嘿，你看看还重情重义的啊？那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们的官司呢，就让这个韩律师办。那我们俩这个假离婚这事儿，您帮我办不就行了吗？这个恐怕也不行，因为一个律所啊，它不能同时代理双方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怎么这么麻烦，这么复杂呀？那要不这样，那你帮我们介绍一个靠谱的律师啊？我倒认识一个律师，我觉得别废话了。你看你定那个老韩，啥事没干，敲了咱10几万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就信田律师的。这个其实全市的律师啊，我基本上我也就都认识。哎呀，这样我呢，我来帮您选一个啊。二位先回去，等我电话。哎呦，拜托了啊！谢谢，这靠您了啊！那行，那走。稍等一下，我们是把案子介绍给别人的话，可能要收点这个居间费。哦，田律师，2000给您转过去了啊。你这太客气了。进。硕哥，你叫我啥？田儿。硕哥呀，陈律师啊，太见外了。
叫个亲戚，咱俩谁跟谁呀？有事儿啊。我肚子疼，失陪啊！他还行，你就一没长大的孩子嘛，这姿势肯定不如你。那是，大哥，你也不能太大意了。准备考试哪儿不能准备啊？为什么非要到你办公室来准备？这肯定是方律对你不放心，安排个人来监视。不至于不至于，我有啥好监视的？是不是？我就坐在这勤勤恳恳工作，给我派一个助手，给我干这，给我干那的，那我舒服着呢。这别乱说。来说正事吧。我呀，刚才跟那俩当事人提了假离婚这事儿，他俩同意了，还让我给他们介绍律师呢。但是，硕哥，你知道，这我除了咱们律所以外，我还哪认识什么别的律师啊？所以你给介绍一个呗。不好吧？这夺人之美了吗？这主意是你想出来的。这哥，那个这您得帮我介绍。这样，这案子成了以后，我管他们要居间费，我分您1/3。闭上了眼睛，等待一束风来把它唤醒。肩上的太阳和雨水的重量，它不